奶爸来把小门打开，还叫萌儿回去。萌儿还在吃笋。这时奶妈来了，跟萌儿说把苹果放内舍，让他回内舍吃。好的，萌儿还在想，如果放在外面吃，那只乌鸦又该来偷吃我的苹果了。看萌儿，两只手搭一起，真像大哥吩咐小弟去做事，哈哈哈。奶妈又来叫萌儿回去，但萌儿还在嗦嗦笋皮。妈妈说不能浪费，真是萌萌的好大儿。